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呢，依旧是咱们的这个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二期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咱们的 A 哥假面骑士景琦。景琦呢是假面骑士 W 中的二期，但是如果按照 W 的这个故事时间线来说呢，咱们 A 哥应该是这个第3位骑士。这个第1位啊是咱们的这个祥太郎的师傅假面骑士斯卡鲁。首先呢，说一下这个 A 哥名称的由来，英文中表示这个加速的 accelerate 的缩略，同时呢，也是基本形态变身用的这个 Gaia Memory 的名称。通过使用 Axel 驱动器变身，可变形为摩托车进行移动与战斗。例如这样。然后呢，以这个引擎剑刃为武器，可以装填3种引擎力量。好 ，A 哥呢，咱们就先介绍到这里。看回表盘这个主体，主体呢采用的是红加黑的这个配色，也是还原了 A 哥皮套的一些特征。然后呢，咱们听一下表盘单体音效。OK， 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驱动器。OK， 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